哎，李彪，我不跟你讲，你有没有把他当着面讲啊？我们是不同家亲。我不是说一见面就说行，你给我三千块钱，我让你洗。你们同学是怎么才抢别人三千块钱的？本来人家女婿讲，说对方的不来抢了。我说我给你提个意，我昨天在车子上说，我老远给你。然后我说那一眼对方拿不了，我说这给10块钱。他讲这一留700块钱是怎么行啊？后来我说那你看多少钱？3000块钱。我三千块钱。然后就叫我然后就到那边，他们一起商量，我把这跟他们讲了，我这个不行，给钱就是阻挡他们，哎，懂吗？所以一定要打120。那你说现在人家怎么处理这个事情啊？你说呀，你不是说你没有规定吗？那人家规定，现在人家要把尸体拖走，怎么才能拖走？你说啊，说啊，退，你说那现在人家怎么才能拖走？你讲，让人给拖走。你说的方式流程，人家招走啊，你看看怎么说？他要跟医院这个联系的，跟医院哪个人联系？谁？什么人？电话号码是多少？或者楼层在哪边？我自己去找，还不行吗？我把找到警官面前来，现在警官也喊不动你们。你要告诉我流程，你们到底是用多大的架子电话、啊、我就不相信一个人民警察喊不动一个医院的就把领导了，喊你们院长，请示你们院长能不能拖走。主任吧，主任吧，你是哪个口人走的？我们在那个急诊安心院，在你们这边已经花了十几万了。不，十几万。你讲的，你找ICU的医生没得用，人家讲找你们，我们早晨就来过了，我们现在不是就来过了。而且有点什么，只要你们队长讲一句，你需要这个单子，那我死亡证明呢？警察的这个单子来了。你那你要看什么？还是有医生。哎，就一直讲，我们从来不接这个活，刚才才去的。刚才我问过了，那我们带警官去，带警官带到你医生去。那警官，我一起去，还是有医生。给他讲完，还是有医生，叫他联系医务处。那我们就到 ICU 讲了吧，你听我讲。刚才我们采取 ICU 抢救师 ，ICU 那个男医生讲，那医生说从来不接这个活，从来没干过这个事。好，你们今天就去透，你叫他叫我们。你叫他打电话给医务处。那我现在不要吵，不要吵，我现在再去跑一次。哎，如果不行，我再回来。叫他找医务处。行，我不讲。叫医务处，医务处打给哪个？你那个时候马上去的时候，你也录个像。好，打给哪个？医务处打给哪个？就叫二十有的。那这样子，我把你队长喷一下子，我来给医生看一眼。他认不动。那我怎么办？那你跟我一起去。你跟他讲，医生，你跟他讲。我跑的他妈不是时间。那你们俩一起去，你们俩一起去吧。你跟他讲，医生去，你们俩一起去。他现在在给你香烟，这也可以争取啊。讲吧，二你们要不你们一起去吧，你们俩一起去。讲打我，你打我，来打我，来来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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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你们一起去。一起去。撸到。2031。是吧？1031。2018。2018是吧？手机号码报一下。干什么？打！你打！再打一次！再打！别录！你别录像。抖音。